Hanna 谷子乔呢日着住婚纱拍摄新歌 MV， 不过佢话工作着过太多次，已经唔觉得有啲咩特别啦。系真系着咗好多次婚纱，都几惯噶，已经系即系就咁一行入去已经识点笠啊、点着啊啲婚纱咁样。咁但系都会幻想有一日，如果系呢件婚纱唔系工作着咧，系自己嘅婚礼上面着会点咧？咁样每一次其实都会谂呢一样嘢嘅。我又唔。未去到恨嫁，但是呢就会想有自己的婚纱，即是因为着了很多次都是可能工作啊，一些不是自己揀 的婚纱啦。那我想真的一件是完全是自己哈、啊、是我喜欢的东西啦，而那一天不是做事咯。是啊，那这个是挺期待的。我想了了长袖的真靓的好贴身的lace 的是啦透视的这样啦。有啊，希望十年之内可以穿上自己的婚纱，系啊，都一个我觉得是我是可能传统啦，即系我系几想有咁嘅一日嘅，有一个咁嘅家，有结婚，有成咁样嗰啲咯。